哎呀，这一天天的啥活也不好干啊！来，你给我吧，又这活，那一天你都不知道跑多少遍了。这跑腿的活真是不好干。来，这一套挣十块。世间自有真情在，十块也是爱。快去，那又有给钱的。说的倒是挺巧，哼，跑腿的是我，又不是你。都什么时代了，也不知道与时俱进。人家现在都流行扫码了，再不济你往那儿放个箱子也行啊，是不是？非得让我一口，让我这一口一口的去嚼。我这一天天吃点饭，净跑腿了。这个家，这个家离了我一会儿都不行。来，这一套挣30。你不用发牢骚了啊，我也考虑清楚了。明天咱就不出摊了，咱也开直播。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，又捡一个。那美好的生活都是自己创造的。没事就来河边转转，是不是？那河里面啥都有。家里锅碗瓢盆那都是都是我捡的。你话怎么说来着？开局一条狗，装备全靠捡。我感觉这应该是我见过最正宗的一只八嘎猫了。喵桑，故乡的樱花开了，喵桑，你不回去看看吗？啊？还有你这个小东西，你说你长成什么模样不好啊？你长这么个大中分，我今天就告诉你，当狗可以，但是不能当走狗，听到没？你瞅啥你啊？搁前几年早枪毙你了。咱实事求是的说啊，养一只这种阴阳脸的狗倒也没啥，但问题就是同时养了两只，那画风可就不一样了啊！你看看，玄冥二狗，但愿这俩货长大了别做坏事啊！那话又说回来了，同样是阴阳脸，人家怎么就这么会长？你说就这小东西谁不喜欢啊？来告诉我，你跟黑猫警长什么关系啊？朋友说这是他家养的老虎，让我给评价评价。哎呦，该说不说的啊，这老虎有点瘦啊，这老虎啊，这老虎这，哎呦，这小东西长得怎么嬉皮笑脸的啊？就你这家伙的气质，你都对不起脑门上那个王。这遗传基因呢，真的是一种很强大的东西，有的是遗传爸爸啊，也有的是遗传妈妈。但是这只猫我是有点看不懂了，长得真叫个乱七八糟。通过它身上的花色，我好像看到了它祖上三代啊。哎呀，当个动物就是好啊，想怎么着就怎么着，不用看别人的脸色，你就瞅着鸭子走路的步伐。哎呦，这要换个人这样走的话，那一天不得挨800回揍啊！还有这只柯基。这走个路，这家给他扭的，哎呀呀呀呀呀！你要说他不是故意这样走的，我都不信。你悠着点啊啊！那大胯一会儿甩掉了。还有这只羊，这谁教他这样走路的啊？跟谁学的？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哎呀，这八成不是什么正经羊。这只公鸡也是的，这右腿怎么回事啊？一蹬一蹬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摩托车踹多了，留后遗症了呢。家人们呢，有没有当老实的啊？赶紧给这个狗子留点作业，不行就给他弄点房贷车贷让他还。你看这小步伐。这家伙给他高兴的气人，乍一看我以为是只兔子呢，仔细一看原来是只小道哥。你还别说，还怪可爱嘞。但是这种走路的步伐我在别墅也见过。你看你看你看，说吧，你俩是不是有什么血缘关系？如果能有健全的四肢，他也不会这样走路。这是一只坚强的狗，这狗这装的。我打断你的腿啊！我高墙深院历来只能困住那些庸狗，你像这种身怀绝技身手矫健的狗，你拿什么困？这要不是亲眼所见的话，你敢相信这么高的墙还能爬出去啊？啥也不说了啊，除了佩服还是佩服，那猴也不过如此啊。自从家给了狗子谈对象以后，那是铁了心的往外跑啊，整宿整宿的不着家，本来以为把大门关上就出不去了，没想到夜里还是爬梯子走了。哎，啥也不说了啊，狗大不中留啊。这狗子啊，确实是挺有慧根的啊，咱也不知道搁哪儿学的，这棍子耍的是虎虎生风啊。各位，这可不是花拳绣腿啊，你就看这棍子的残影，这20-30个狗不一定进得了神啊。就这个操作，玩滑板的跟踩单板的都得沉默吧，没几年的冲浪经验达不到这么从容。这狗子浑身散发着一个字儿，稳，稳如老狗。你相信狗会打台球吗？嘿嘿，我朋友起初也不相信，还跟这狗打赌30斤狗粮，结果想必就不用我多说了吧。哎呦，丢人呐，输给狗了。看到这只狗子运球过人，一气呵成，我不免陷入了沉思啊，这不是埋没人才吗？嗯，你说就这么好的技术去踢个职业问题不大吧？现在的小年轻的那就不会带孩子，这开着空调呢，不给孩子盖个毯子哪行啊？啊，待会儿着凉了又得闹肚子了，这一天天的一点都不让我省心。带孩子这种事儿啊，其实没有你们想的那么难，我都带大了两窝了，现在政策也放开了，不用你们带啊，你们生下来我来带。我吧，我就喜欢带孩子。来小子，赶紧狗哥的。
这么爬，看到没？哎，先教会你爬，再教会你走。哎，一步步来吧。不过你们人类的孩子就是麻烦，我这孩子都没管过，到时候就会了。哎，原以为学会走路了就好了，哎，没想到更累。这大热天的啊，非得让我推着他出来，这家给我热死了。关键是你嫌热，他不嫌热。嗯，你们以为上了学就好了吗？啊，上了学也不省心。现在的小孩自制力都差，这写作业你不瞅着他就不写了。那话是这么说，不过那孩子都是自己看着长大的，自己不心疼谁心疼啊，是不是？来宝，坐着，来坐着写啊。别蹲着了，蹲着太累了啊，坐着。你累不累啊？啊，要劳逸结合啊。来撸儿狗啊，撸狗。哎，你干嘛干嘛？哎，去你的，你顶着门干什么？这都是你自找的啊，我可不惯着你。我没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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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溜溜不溜溜不溜溜。哎，下句啥来着？哦，对了，恐龙扛狼扛狼扛，恐龙扛狼扛狼扛，恐龙扛狼扛狼扛，这歌带劲。开门呐，你家秀狗回来了，快点的。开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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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给老子开门开门呐。哎呀，这不知道你在家里窝着干什么呢，你就别给我开门啊，你死屋里算了。找一天终于找到你了啊。来，咱俩玩会儿。你别急，我不想跟你玩。不想跟我玩还说我急你。有意思啊。我急你能咋地？我急你能咋地？我找你玩是看得起你，你还给我摆谱。干嘛不玩？跟我玩，三天输，跟不跟我玩？三天我，三天我，三天我，这不跟你玩。你跑，我看你往哪儿跑。哎呀，现在的人类胆子真是越来越大了啊！敢这么明目张胆的在我面前晃悠，你就不怕我？你不会好好说，上来就打我，闲着你啊！臭小子，你纹个身，你装什么社会大哥呢？我这不是纹身，我这天生的，我是老虎。哎呦呦呦呦，你是老虎？老虎长你这熊样啊？你糊弄狗了你？哎呀，好肥的一只大鹅！你瞅啥？你个黄毛大，你是不是天削了你？不是，你没有搞错，我老虎，百兽之王，听说过没有？嗯，你信不信我吃了？哎呀，除了大锅，我谁都没怕过，还老虎？我呸！哎呀，这大鹅太虎了，弄不过，弄个小水鸭吃一下吧。哎呦，我去，哪儿去了？有人啊？谁看到了？啊？这就没意思了啊！都欺负我，早都让我收拾了。你这个老牛服不服啊？哎，我服你，我谁都没服过。哎呦，好小子啊，挺有劲儿。你彻底勾起了我的战斗欲望，你太上事了啊！你太上大事了，来，我让你够服。没顶着，没顶着，就你这两下子，还让我服你？简直就是痴心妄想。好，这是你逼我的啊！你有种站着别动啊！你让我往后面退50步，28、29、34、36、38、40、45、50，来吧！你小子不识数，怕了你了。家里现在没人，咱打个奔啊！正有此意，来，不要联系我，使劲奔我。咦，什么味儿啊你？哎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！哎呀，你看我这个，估计是早上偷吃完，今天顾塞牙了。儿子，儿子，出来吃奶了，快点！磨蹭什么呢？抓紧时间，我就待一会儿啊！我下午还约了你王婶打麻将呢。自从有了你，我还得按时回来喂奶，你简直就是个累赘。我以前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现在不行了。行了，别吃了，我走了啊。照顾好自己。红伞伞白杆杆，吃完一起躺板板。这个肯定不能吃，我标记一下。哎呦，没尿了，我直接踢腿拉倒。都说客户是上帝，这么给你们设计的，来给我查一下余额。两个月没来，都过期了，清零了。真有你们的啊，我下回挖个坑埋土里，我也不存你们这儿了。出海钓鱼，你永远不知道能钓起来什么东西，看上去黄不溜秋的，还以为是种什么不知名的鱼呢。出水的那一刻，哥几个都乐了，呵呵，一只野生的海绵宝宝。是谁说钓鱼穷三年，玩鸟毁一生的？就这一下子，这不支棱起来了吗？就这媳妇还能给唠离婚啊？不能，他还得给买装备。现在的情况有点尴尬啊，本来是来钓鱼的，这怎么成放风筝了？